本栏目由北美华人最大的购物网站易上购物特约播出，最齐全的商品，最优惠的价格，尽在易上购物。大家好，欢迎收看万维读报，我是主播 Cherry。 美国即将于7月6日对中国的商品征税，中美贸易战即将打响，中国也表示会做出反击。此外，中国将瞄准美国的大豆出口。中国国务院关税税则委员会北京时间6月26日发表声明称，下调部分亚太国家的大豆进口关税，并公布了其他关税下调的产品清单。声明还指出，中国将自7月1日起将印度、韩国、孟加拉国、老挝和斯里兰卡大豆进口关税税率从3%调至零。这份清单还包括化学品、农产品、医疗用品、服装、钢铁和铝制品，这份产品分别获得了不同程度的关税税率下调。据悉，中国一直在加大努力提振2018年的大豆产量。此前，中国威胁对美国进口大豆征收25%的报复性关税。中国还从巴西和俄罗斯等国进口大豆，力图增加大豆进口来源。美国方面决心对中国商品征收关税，解决中美贸易失衡问题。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称，对中国征税产品的清单涵盖1102个项目，总价值大约500亿美元，主要是针对与中国制造2025有关的工业领域。声明还说，征税分两步走，第一步是对总价值340亿美元的818项商品征税，征税时间是从7月6日开始；第二步是对总价值160亿美元的284项产品征税，这部分商品将接受公共审核，征税措施可能会在稍后的日期生效。与此同时，据美国《华尔街日报》6月25日报道称，习近平对川普政府升级贸易冲突之举予以坚决的回应，这预示着中美双方有可能爆发激烈的贸易战。据之前是透露，在美国总统川普上周加大赌注，宣布对中国产品征收惩罚性关税之后，习近平上周四对20多位大多来自欧美跨国公司的首席执行长说，北京计划予以回击。之前是透露，习近平称，西方有个说法，如果别人打你的左脸，你要把右脸也伸过去，而在中国的文化中，你要以牙还牙。为此，北京有一系列工具可以使用，既然关税选项受到美国商品进口水平的制约，北京可以搁置对涉及美企的并购交易的审批，推迟发行许可，加大审查力度会推动10亿多消费者抵制美国商品，类似措施以前都曾被使用过。报道称，中国政府的坚决回应正在令企业和投资者有关中美将在7月6日之前达成的和解的希望破灭。白宫此前已经表示，针对机械和家电等340亿美元的中国商品的关税将在7月6日开始实施。中国计划在同一天针对价值相同的美国大豆、能源和其他产品加征关税。熟悉川普政府计划的人士称，川普还计划加紧对中国政府施压，将在本周晚些时候宣布禁止很多中国公司投资美国科技公司，以及阻止将更多的美国技术出售给中国的计划。研究周恩来有一个有趣而且无法回避的问题是，毛泽东为什么始终不选周恩来为接班人？中国作家叶永烈在《四人帮兴亡》中写道，毛泽东晚年的机要秘书张玉凤回应，关于接班人的问题，毛主席曾经跟我说过多次，为此事伤透了脑筋。林彪是他选的，王洪文是他选的，都不行。有一次我问主席，总理这么好，你怎么不选总理当接班人呢？主席伸出了手掌，做了一个砍刀的动作，说，总理虽好，缺少这个。毛泽东的这个砍刀动作被扩注为年龄大了，似乎不合情理，至少没有联系。其实这个故事还有另外一个版本。旅美华人作家赵无眠在《真假周恩来》中写道，913事件之后，毛泽东在对张春桥的一次谈话中说，周恩来不适合做一把手，即不适宜做接班人继承大业，因为他缺乏这个。说时做了一个很近一批的手势。到底什么是这个？是指果断、气魄、霸气、凶狠、力量、拼搏精神，可能都有一点。毛泽东没有仔细的解释，张春桥当然也不敢问个究竟，这个猜测可能更近常理。与周恩来同一年出生的刘少奇是毛泽东最早选择的接班人，因此年龄大应该不是周恩来没有成为接班人的原因。无论从哪一方面看，周恩来都应该是众望所归的接班人选，但是毛泽东并没有把周恩来当作接班人考虑，其原因很有可能是毛泽东认为周恩来在文革中总是表现得幼，
毛泽东担忧的是，他死后周恩来会否定他的文革路线。由于有这种担心，当然不会让周恩来来接班。不仅不让周恩来接班，反而在林彪葬身异国后，发起了批林、批孔、批周公运动，剑指深得民心的周恩来。《四人帮兴亡》中还援引张玉凤写道：“周恩来逝世后的1976年1月中旬，毛远新来见主席，他问主席对总理的人选有什么考虑。主席想了一下，说要告诉王洪文、张春桥让一下。然后主席又扳着手指数政治局委员的名字，最后说还是华国锋比较好些。毛远新点头说是。就这样，主席提议华国锋任代总理，主持政治局工作。毛远新说好，选得好。主席也显得很高兴。毛远新是毛泽东的侄子，当时担任毛泽东的联络员。据张玉凤的回忆录，毛远新对张玉凤说，幸亏周恩来比毛泽东先去世，这是大事，说明当时在中共高层都很关心毛泽东和周恩来谁先逝世。根据网上流传的文章显示，由中央批准成立的首批国家级高端智库国家金融与发展实验室26日发布内部报告，在中美贸易战乌云密布之际，中国极有可能发生金融恐慌，但文章的真实性目前难以证实。报告指出，金融恐慌已经在市场上聚集，并以最近公布的统计数字予以佐证。2018年6月14日，国家统计局公布了5月份主要经济数据，与4月份的喜忧参半相比，5月份数据几乎全线走弱。工业增加值不及预期，固定资产投资增速续创2000年来以来的新低，消费市场继续回落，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增速仅为8.5%，创2003年7月以来的新低，较前值大幅下降0.9个百分点。此外，报告书又指出，今年以来，一方面中国金融去杠杆取得初步成效，一些领域的风险得到了控制。另一方面，债券违约、流动性紧张、汇率下行和股市下泻亦相继发生，而且有愈演愈烈之势。加之美联储加息以及中美贸易冲突呈现高度不确定性，我们认为目前中国极有可能出现金融恐慌。因此，在今后的几年里，防止金融恐慌发生和蔓延，应当成为中国金融管理部门乃至宏观调控部门最重要的任务。一度被大陆传媒吹嘘为超美强国之王道的中国制造2025，在中美贸易战如箭在弦上的此刻已经成为了敏感词。根据网上流传的一份北京网管办下达的传媒的指令，要求传媒在报道中美贸易战时统一口径，而且特别强调传媒不能再使用中国制造2025一词，否则将会被追究责任。此外，根据路透社报道，中国消显示透露，因应美国近年来猛烈的贸易战攻势，加上中国学界的建议，已经开始淡化对中国制造2025的宣传。报道引述数据显示，官媒新华社今年1月至5月累计提到中国制造2025超过140次，但在6月5日之后几乎销声匿迹。国家主席习近平5月28日在北京举行的中国科学院、中国工程院院士大会上发表演讲，也只字未提中国制造2025。中国维权人士北风温云超在推特上转发了一段疑似京官发出的指令，显示当局要求传媒在报道中美贸易战时要遵守多项原则，包括不再使用中国制造2025一词，不要在中国商务部做回应前转述川普、美国政府发言人和官员的言论，采访各部门推荐的经济专家显示经济持续稳定向好，不要向川普粗俗攻击搞成骂战，以及要做好持久战的准备，淡化股市与贸易战的关系等。金正恩上台之初就扬言要让朝鲜百姓吃上米饭、喝上肉汤。时至今日，他的这项承诺不但未见兑现，而且近日突发奇想，声称要让平壤的夜景像新加坡一般的迷人。韩媒分析，金正恩可能是受川金会时夜游新加坡的影响，才产生了这种想法。但对朝鲜而言，恐怕会因建设核电站引发朝鲜半岛一场巨大的灾难。先居韩国的美国学者、亚洲研究所主管贝一鸣在《韩国时报》刊发文章称，如果朝鲜建造数十座燃煤发电厂，并且在夜间将自己点亮像圣诞树一样，这对整个地区来说都将是一场巨大的灾难。他还提倡韩国应该努力确保其领土在夜间和朝鲜一样的黑暗，结束电力过度使用，鼓励节俭文化。
川金会前6月11日晚，在新加坡的金正恩突然离开了他下榻的瑞吉酒店，外出观光夜游。虽然仅在滨海湾金沙夜游了大约10分钟，但在滨海湾金沙酒店瞭望台俯瞰了整座城市的夜景的金正恩，感慨地向随行的新加坡外长表示，正如外界传闻的一样，新加坡不仅干净美丽，而且每座建筑都有着各自的特色，今后将在多个方面学习贵国的优秀知识和经验。据报道，朝鲜向来电力不足，很多乡下地区无电可用，即使在城市地区也会有缺电的现象。老百姓曾经抱怨说，就连在光明星节这样重大的节日，他们都没有电可以使用。上周，中国江苏爆发退伍老兵抗议事件，各地老兵在镇江市聚集，声援一名据称被打的老兵。近些年来，中国各地多次爆发退伍老兵抗议活动，显示退伍军人的就业安置仍是让政府头疼的一大难题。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至今，中国政府进行了11次裁军，军队员额从抗美援朝时的627万人降至目前的200万人左右。最近一次裁军是2015年9月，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宣布裁军30万人。中国官媒称，中国现有退役军人5700万，这个数字以每年几十万的速度递增。近年来，城镇退伍军人安置工作出现了许多的问题，一些单位拒收退伍军人，安置计划难以落实。一些退伍军人表示，他们的权益受到了损害。退役军人的安置一直是让中国政府头疼的问题。上海政法学院国际事务与公共管理学院退休教授倪乐雄表示，国防是一个国家的头等大事，对内稳定国家政权，对外防止外部侵略。退役军人问题处置不当的话，会让现役军官心寒，动摇国防基础。黄琦的母亲蒲文清本周日向最高人民检察院寄出举报信，称绵阳市检察院以为境外非法提供秘密罪逮捕黄琦，羁押于绵阳市看守所，至今为止已经560多天了。现得知黄琦所涉秘密是一份中共绵阳市游仙区委政法委员会关于陈天茂性访诉求办理情况及相关问题的报告的文件，四川省公安厅鉴定其为国家绝密级文件，但这份国家级绝密文件是由绵阳市游仙区街道办事处主任黄斌出示给陈天茂的，并允许陈天茂进行拍照，而黄斌主任现在没有被控泄密，仍在原单位工作。以上是今天的万维读报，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主播 Cherry。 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万维读者网 creaders.net，海外华人的网络精神家园，24小时即时新闻追击，全面、公正、客观。只要有华人的地方，就会有万维读者网。